誰沒有一些刻骨銘心事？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心魔？一點點無心錯。誰沒有一些得不到的夢？誰人負你負我多？誰願意解釋為了什麼？一笑已經風雲過，活得開心心不記恨，為今天歡笑唱首歌，任胸襟吸收新的快樂，在晚風中敞開心鎖。誰仍記滄桑匆匆往事？誰人是對是錯？